坚持带饭上班第61天，共计花费12米。今天准备做辣椒回锅肉、丝瓜炒鸡蛋。五花肉先冷水下锅煮一下，稍微来点料酒，煮大概10分钟，可以捞出过凉水好切。这五花肉好像有点肥，锅中倒油，先把肉放进去煸干，好像油又多了。1勺豆瓣酱，炒粉下辣椒，大火使劲翻炒，加1勺白糖，加点鸡精，来点老抽，翻炒翻炒，这色泽一下就上来了。这五花肉看着好安逸，太肥了吧？应该有很多女孩子会觉得肥，偶尔吃吃没关系。再来做丝瓜炒蛋，丝瓜切成片，锅里倒油，先把鸡蛋炒散，没有粘锅开心，捞出备用。锅里重新倒油，丝瓜倒进去炒两，加入蒜末，鸡蛋倒进来，翻炒翻炒，来点盐，来点鸡精，翻炒均匀就可以了。很清淡了，还不错啊。这颜色还蛮好看啊。米饭装进去，马上就要小长假了，你们有啥好的安排呢？说出来听听，红包带走，再带个梨子，拜拜啦，姐妹们。